那一年，我们相遇了。你陪我一起走过，有欢笑，也有梦想。渐渐的，你开始注重打扮，也学会选择自己所爱。只有认真倾听你的声音，才能将最好的献给你。在过程中，也让我学习如何呵护、保护你爱的人。看着你迈向人生新的阶段，更要背起不同的责任。舍不得是成长的开始，要勇敢去面对困难。当要放弃的那一刻，别忘了当初的坚持。我会一直陪伴着你，和你一起分享生活，一起经历成长，期待更美好的未来。从少女到家庭，17年来的用心陪伴，为你的生活增添甜美时尚。